好，那接着我们来看有关音效。那这个音效啊，可以让你的气氛啊，例如说有紧张的气氛啊，有缓和的气氛啊，欢笑的气氛，甚至来一个掌声，有没有？这都是很奇妙的一个效果。那这些效果我们怎么设呢？一个大前提是，我们的音效呢要输入，你要先懂一件事情。音效要输入呢，第一种透过我们的麦克风，透过我们这台电脑的麦克风，或者呢外置麦克风。所以这时候你想要透过外置麦克风，或者是电脑本身麦克风，把音效输入进去，应该怎么做呢？是不是我们还要有一个手机在帮你播，或者有一个播放器，有没有播的声音从这个麦克风进去？但是各位，在这个科技化时代，这是不是太笨的一个方法？所以呢，在前面的一集里面呢，设定那一集里面，我们是不是有提过呢？你如果装了一个软体呢，它就可以帮你把我们的音效呢直接导到内部去，也就是呢，你本机发出的声音呢，可以自动进到我们这个 OBS 里面去，也就是让你的听众，让你的直播的观众呢，直接听到特效的声音。那当然，在 Mac 里面安装的软体是一个叫做一个 Soundflower， 所以呢，你下载那个 Soundflower 以后呢，安装完以后呢，你会发现呢，你在来源的地方呢，我们来往下看哦，这边有一个截取音效的输出，这个指的就是什么？把你系统本身输出去的音乐拉到 OBS 里面来。例如说，我播放 MP3， 它就直接把 MP3 的音乐呢，不是播到喇叭去了，而是播到哪里去？播到 OBS 本身去了。那接着呢，这是截取音效的输出嘛？我们再一个这个加号，里面还有一个截取音效的输入，这个输入指的就是我们的麦克风。我们现在讲话啊，对着这个麦克风，它就录进去嘛。这个麦克风就是输入。好，那输出呢，可以把它导到我们的这个 OBS 里面去。所以呢，当你呢新增了这个输出以后，所以我们要的应该就是一个输出。当然，如果你真的这个输出你找不到这个相关的软体的话呢，如果你只有 Windows 版，你去搜寻一下，应该找到相关的软体。我会认为呢，用这个方法是最好的一个方法。你完全不需要什么接那个什么线的，以前都接那个线。那当然啦，你用输入的方法有没有？还要把一个播放器放在麦克风前面按一下，声音才会播出来，不是太累了吗？而且你完全呢不需要很大型的什么混音设备，因为你拥有了这个东西呢，装了这个软体以后呢，再拥有这个 OBS Studio， 你就发现你拥有一个完完整整的一个混音系统了。好，那现在问题来了，我们进来看这个输出，所以我在这个输出里面呢，我要点选建立一个新的来源，截取，点错，这不是萤幕输出啊，我们要的是什么？我们要的是一个这个音效输出嘛，我再 demo 一下这个音效输出。好，所以音效输出的第二个音效输出呢，所以呢，我底下有两个，有没有？输出音效1，还有呢截取音效输出。所以呢，我现在呢就用这个截取音效输出2来示范一下。好，接着呢，这个装置，如果你没有装，刚刚像我讲 ，Mac 里面是用 Soundflower， 当然还有其他的啦。我只是觉得刚好它这软体非常小，非常小，我就装进去，帮你把里面的那个软体的导向有没有像做一个虚拟的一条线来连过去而已。好，你这边预设呢，就会看到有2种嘛。我可以点这个64，对不对？我这样一个确定。这时候呢，你就拥有了一个什么截取音效啊？这个有没有眼睛的功能？就是要不要输出嘛？所以你要在背景放一个音乐，可以怎么做？是不是太容易了？背景放一个音乐，我是不是只要在这个截取音效输出，眼睛打开，以后，后面呢再播 MP3 的音乐，或者播 YouTube 的音乐。那这时候呢，你的听众就会听到音乐，而且这个音乐还可以自己调整大小声。那除了这个以外，我们说了背景播放这个音乐，那如果我要加一些特效呢？这我就要跟大家分享一下了。这特效里面呢，当然音乐你最好呢预先要先下载一下，在这个
爱吉网里面，这个大力推荐一下，它这个是一个专注免费素材，有没有？免费素材，如果你想要找这些音乐，当然啦、最重要的是你要先想一件事哦，要合法使用，合法的来使用，注重一下版权。好，进来以后呢，你看在这个爱吉音效库里面，常常听到电视节目里面有那个什么笑声、鼓掌的声音，有没有？哈哈哈哈！还有呢，开始鼓掌了。这些音效呢，你看，我们假设这个人类的笑声、鼓掌及对白，有没有？那你进来以后呢，我会建议你，有没有？如果你看到这一大堆东西，不知道怎么用，进来以后呢，先点选按下载次数做排序，接着呢点点看，是不是就发现，这个好像就是大声一点，听听看。是不是很像电视节目里面在做的那些效果？你完完全全就拥有了这样子的一个效果。甚至呢，再看下面这个，还有呢，我们来看看有没有最近里面有没有这个邪恶的笑声，掌声是不是常听到？那当然，甚至这边还有什么震撼跟紧张？有没有常常发现某些桥段就是需要这种震撼跟紧张的声音？有没有？例如说这个，是不是觉得蛮真的？按照下载来看看，这里面呢，按照下载里面有什么样的？好，还有一个心跳嘛。这个心跳好怪哦，跟台湾常用的心跳声非常的不一样嘛。字幕音效，这个是什么？恐怖。如果你拥有这些音效，你在使用的时候那你就可以预先把它在合法使用的情况下先下载下来。下载以后呢，你就可以在你的这个视窗的旁边有没有要点的时候就点一下。当然你也可以不要下载啦，就来这里。只是呢，你来这里要用的时候，你是不是要先把它收藏起来？有没有在这画面先收藏起来？用你的账号先登录收藏起来以后，你每次要用的时候就点它就好，你下载都不用了，是不是很方便？这时候就会让你的影片呢本身就带有很多语言出现了哦。我们影片的语言呢就会更丰富化，因为音效，因为这个声音呢会让你的影片带来更多的情感，带来更多的情绪语言，让它呢丰富你整场的一个直播内容。OK， 这个就是有关呢音效的部分。接着呢，我们继续往下看。